用到扛着甘蔗，一捆甘蔗，这甘蔗是代表着节节高的意思，好事。那甘蔗这是好事情啊。嗯，经常做梦会，我做梦前段时间我儿子扛到一捆甘蔗，但我做梦我们家还种很多甘蔗出来。好事情啊。嗯，节节高是吧？啊，这是好啊。啊，嗯，甘蔗甜，节节甜呀，节节高节节甜都可以的呀。嗯，